它能够解决一些林果业里面一些除草和喷药这些。原来我们的林果业要人牵着管子去到里面打药，现在这个无人车出来，它就能解决这些问题。可以非常简单的更换一个方向盘，安装一个天线，就能够实现这个传统拖拉机实现自动驾驶。有了自动驾驶设备以后呢，我们拖拉机的作业，那么它的质量、它的标准就可以摆脱人经验的这个束缚。